富贵定该依本分，平穷不得枉思量。一心求富求贵的游魂蛋，为着自身的富贵，一刀杀死亲母贵黄凤姬，更加目睭金金看到亲生阿娘黄玉莲，为伊打罪，死在亲生老爸林禄天之手。人讲天有好生之德，玉莲为囝舍命，留下血书甲叶仔手指，希望因林禄天甲君达会当白囝团圆。深深受到感动的好爷，决心以虎头钳指点君达找到血书，给君达一个转世为生的机会。无奇怪，人心难测。本来以为啊，早落去予赵刚迄烧甲清气淡淡的血衣，煞去予卡马成啊，甲诱出赵刚外。为了闪避林禄天的追赶，君达措手来填死养母宝贵，为了闪破罪行，鬼叔将错就错，带了知府的千金翠屏为妻，搁将宝贵的死甲卡马成的失踪，拢塞予一个一心一意对伊暗砍罪行的悔过。你起码甲我听好清楚，我巴肚内囡仔是老半仔。听到无？老半仔，你竟然甲迄个卡老半仔有？你这骗人啊！你怕？你怕？有果大，你会当到黄翠萍？是安怎？我袂用甲老半仔。你看伊无路用，我偏偏啊，我看你无路用，因为伊无参照你，唔知啊见笑，食两顿杀亲害命，你地狱无路！我看，你就等下等死好了。老伯子，恭喜你哦！恭喜我！嘿，地瓜囝，你是头壳歹去哦！你老母死去，你不但无伤心，你讲恭喜，还不是你恭喜啥货啊？死老母是阮家的代志，生囝添丁是恁家的代志，敢讲我袂当甲你恭喜啥？生囝添丁，啊是啥物人啊？回国巴肚内囡仔，唔是你老半仔，还佫有甚物人呢？回国甲我有囝，那是你的，安尼就好，安尼就好。哎呦，安尼咱老家都有团啊啦！哎呦，多谢公妈，多谢公妈，宝贵啊，多谢你哦，我会小心甲你拜啦。哎呦。老伯子，你放心，你死落来底的某，我会好好甲你照顾。哼，都亲像你普通时啊，你照顾我同款，哈？
起出事，对阿母你真苦。你千万不能像伊阿爸安尼，你一定爱记哩。你有听到无？千万不能像你阿爸安尼。三尺有神明，参见祖师公。虎爷面前听我言，速速下凡救孩子。是。进来去，进来去啊！关大姐，关大姐。哎呦喂！我的囡仔呢？我的囡仔呢？你是唔查囡仔？你把自己找一下。你弄破我的蛋，搁带坏我的西瓜，我爱你不要一个机会。你是在讲什么笑话呀？你的鸡也是我值钱，我爱赔你一个家伙。什么叫做鸡不值钱呀？无你是我听人来讲，人讲鸡是命，运是纸，鸡也苦，纸着甜，食鸡也嘛着爱配纸，纸若落土，嘛发个咸不易，鸡仔囝嘛会包纸，哪有亲像你，拍鸡搞纸，做歹人连面死。无要插你。你来拍我？我拍你又搁是安怎？假是你这个唔正经，你鬼仔真难骗我，我照常甲你拍。哦，拍你当我的搞笑人，迄大人咧笑了真凄惨啊！你咧搞死了，你咧笑惨了去。我插你。今嘛，就带你去找你阿母。飞啊飞，飞鞋啊亲像放风吹飞啊！大人船哦，大人船哦，大人船哦，大人船哦。这人真奇怪哦！我行左手边，你跟我行左手边；我行正手边，你跟我行正手边。你这人什么意思啊？人若不知走向，不知进退，唔着伫这烧蒙烧的。你想啊？存心找我的麻烦哦？不敢不敢，老汉只是一个游乐人。天做房，地做床，你是食的是全家饭，暗时祖师庙来困，身担一担大人船。要渡是非定时船，卖鞋啊就卖鞋啊，也教人咧讲什么渡人船，船渡人，人渡船，双脚穿鞋无稳稳，步步寸进像铁船。小兄弟，船要渡你入仙境，你却偏向恶人行。你到底是要创啥？尤君达，天理昭昭有报应，化境万里无来生。阿弥陀佛。
正正是人才，步步踏错是祸害，做好也做歹，天堂地狱任你来。妄想做歹无人知，阴司地府逆境台，记你一生的百态，一点一滴拢记载。杨君达，祖师要度你，嘛都爱你的良心也未死，亲像你不仁不义，道理不如道精神。不回地牢，看嘛行？孙大人，你是要走？无这么简单了。你要从啥？我要创啥？看嘛行？拢是你啦！若不是你，我也袂去烧死个后山兄弟去吃。我若有老爸袂敢烧你，我也袂失手害死我的养母。看嘛行？拢是你。拢是你啦！嗨嗨，是我鬼！你这狗仔，你这神经！你才是神仙啦！你根本就无资格偷骂我。若不是你，阿母根本就袂死啦！你这样不正经！哈，你搁卡怪我？你安尼烧死人，哈，还搁要杀人灭口？我。我你害我这尼啊，唔惊油，我唔帮我抓，你别甲你拼。你要找我算啥？我才要找你偷我阿母的命嘞！不是，我唔是杀你红酒哦，敖帅，你两个那是小事。我做我表哥鬼啊，那是害死的，一杀你的凶手，一杀你的凶手。宁可犯官纪，不可犯众义。祖师庙内一张认罪申请，好参详作业一关，将不得不入死的境界。诸罗衙门啊，连夜出告示，要捉拿杀人的重犯杨君达。听到死，都行到半道。你，袂惊吼？太贪吃菜，太卡死。当初是你假太人，今仔日你都爱假太长。来，替我来解梦。林若天，你咪嚣掰！你若要带我去见，你归去就做个太小啊！到时，你都免后悔。后悔？你是侵犯，我抓你下情下理，有啥好后悔？贤祖，贤祖，每一摆逼我行出来，拢是你。哼，无人逼你，你有迄个胆量去杀人，我有迄个胆量去赔命，杀人赔命，这都是天公。地道，敢讲老白太子，只要天公地道合情合理性。白太子，你现在要讲啥？阿爸，阿爸，我拜托你，你帮我走好不好？有滚蛋！你有够想要变什么吧？这是阿母留下来的血书，甲阿母留下来的手指，你证明是我阿爸，我无骗你啦。真正是有脸的手指，
心莲，你是我的囝，你是我的囝。阿爸，阿爸，放大你！阿爸，耶稣在呀，你甲手指也在呀，安尼你还阁讲无可能哦？唔叫！假使你是我的囝，幼年在生的时阵，为什么拢无亲嘴甲我讲？这个耶稣一定是假的，你为着要逃命，逃进到这个耶稣来骗我，对无？唔是安尼，阿母唔敢甲你讲，那是惊伊讲甲你讲了哦。你会害我，来保护伊。哈？害你保护伊？为什么啊？因为，你讲啊，到底是为什么？因为黄黄金是我杀的啦，阿爸。阿母唔敢甲你讲，嘿，因为伊是要保护我，伊是要甲你讲了，你会为着伊杀死我，伊是为着要保护我，你知无？我不管，有人一直叫我亲手甲伊杀，拢是为着保护你。第一个金生，你为着你家己要活命。目睭紧紧看到你亲生老母替你去死，你阿爸，若不是你安尼苦口相逼，我袂讲唔敢甲你笑你，我袂失手杀死我的养母，我袂害死后山那两个乞丐啦！你刁鸡，你给我刁鸡，刁鸡！我救你，我救你！看在阿母的面子上，你就放我走嘛！你叫我放你走？你目睭紧紧看到你亲生老母替你去死，你搁害小庄两条无辜的性命，你搁害死亲你二十年的养母，你叫我放你走？我是你的亲生囝呢，敢讲？你要目睭金金看我去死死！你是我亲生囝，尊公你是我亲生囝，刘平平，目睭金金看到有人替你去死，我都无法度原谅你。我不行，这家禄，我不用伤心，我不用伤心，丹琳啊，丹琳啊，我是丈夫的子嗣，你不能跟我伤心。
的啦，虽然我无得救，啊，不过我无必要恁又甲作孽的。情难解，林陆天若真正要甲杀，都爱加直直甲斩斩回死几啊摆，互伊这世人无法度转世投胎，安尼对互伊害死的跩死者才有交代。啊，毋过人讲白囝是天性，这个林陆天敢会真正家己行刑？啊，若讲杨君达是心术不正，敢会伫个遮？林陆天则带念爸仔惊情，啊，安尼就真侥幸。我是少强，行刑时间就要到啊，你若想怎么样？剩两个外月啊，君达，我有咱的囝。不行嘞，我不会生一个囡仔，你不会生一个囡仔，你不会生一个囡仔。啊！君达，你先去小心。你不会生一个囡仔，你生一个囡仔，你害死我，你知无？我无想要死，我无想要死。荣华富贵，即卖有着我的命，我还佫较袂用予你留这个结晶啦。老爹，我有救，我有救，我
大人啊，我要伸冤！大人，我要伸冤！有滚蛋！你这个贱人，好你死！站住！林若天，以大清的法，我是轻点死缓。卡叔，你若私自上当刑，你家己无命。安怎？好你太阳，好你太阳。戴西环，戴西环，尤坤达，进来。大胆，尤坤达，你这边侦查，搁干话完了。戴林。你代清的立法，我袂用得死。你袂用甲我斩头。尤坤达，你少林海表，你搁想要脱罪？哎，左手林老三，你若敢搁在刑庭吵闹，本官就替你表示告发之罪。是啊是啊是啊，要无吼，敢是要死的是你，不是啦。对啦对啦，这个地瓜囝吼，足无良心的啦，搁敢讲迄个话。你吼、会叫雷公甲你讲死啦！对啊对啊，你叫雷公讲死啦！刘坤达，三波人伊的判决书在本官手头，你死刑已定，你凭啥讲我袂用个赞你？代理，上天有好心之定，国有仁义之道，大清的立法已经定甲清清楚楚滴啊！一个人，假使伊若七旬的孤亲，而且伊也无子嗣，无兄弟献媚，那呢，国法就要留伊一命，这叫做留用生死。留用生死，大人，我变过了，大清六法内底确实有留用生死这条规定。大人。我这么是有甲唯一的骨肉呢，我的囡仔也已经老体啊啦，还求大人吼开恩，饶小的一命，还等于奉养孤亲嘛。这大人，国有民法，假使你若知法犯法，这是罪加一定哦。你，有骨打，天无受你，我先杀你。啊！叫叶红花，快叫叶红花！你妈呢？你妈呢啦？是啊，你对我老体身体怎啦？安尼靠伤身体呢？快讲，为什么？我到底是倒位怎样？为什么？放开你啦！身体着顾较要紧啦！阿公，你死的真骨量呢？为什么不爱你？讲到这个精神，为着伊的性命，连家己的亲生囝伊都抬落去，就是嘛，伊有干，对不起你啦，翠萍。对不起，是我无法度将了解骨肉破掉，是我对不起你，阿公。翠萍，你是我的乖孙媳妇。
不。你讲爸啊，你敢真是拢无咧看？宝贵啊，你已经死去做神咯，拢无灵无神。紧紧看这个阿妈，或者精神摇摇晃晃，宝贵啊！阿公，你莫哭了。天哪了，我离婚了，我绝对不了你。为着阿母，为着翠萍，就算我拼命。我嘛要爱死，叫我是，回去啊，回去啊，你去哪里？回去啊！回去啊！文旦，你确实需要各份留用心术的调理，本官不得不行。啊，不过死罪灵敏，活罪难了。本官会判你重打60大板，化为原则。三代子孙不得为官。是啊，多谢大人开恩。来人啊！甲重打吧！明路李回讲，参见大人。有什么冤枉？讲。大人，尤君达不是无后事，伊有后生。伊会讲，伊讲啥？尤君达有后生？禀大人，明路手抱的正是尤君达的亲骨肉。李回讲，你不是亲嘴跟我讲，讲这个囡仔是你跟老爸才生的，现在你要讲这句话，要来陷害我？尤君达，你莫袂记仇，我甲你有夫妻之实，这就是你留落来的咒。即马要爱你的命，你又袂讲。大人啊，伊哦，一定是万洪公万洪破无罪，所以即马讲这个话吼，要来害我的啦。无，我嘛讲袂出，囡仔是你的，伊是你的亲骨肉。啊哈，母着死花啊吼，无要割脚趾头，为着宝贵子啊，甲花哥吼，恁祖嘛只只跟你拼。你又是什么人？大人，我叫老伯仔，唔相信，你会当问看卖啊？全台北街的人拢知影，我老伯仔自细汉都是一个囝仔，这个囡仔是花果，一个月用3文钱做我做伊的老爸，所以我会当证明，这个囡仔是尤君达的亲生囝。老伯仔，你安怎？查甫囝敢做敢当？敢讲你的第五囝，还佫补我这个囝生吗？你暂时回避。是，谢大人。李回讲，你一无门，你无品，三无嫁娶，你有什么证据讲证明这个囡仔是尤君达的亲生囝？我大人啊，唔是讲有门有品就会当生囝呢。啊，若讲要骂人，恁祖妈即阵才嫁就对我啦。而且人伫咧讲啊，阳性阴合。天地配气，唔是讲我每人都法度做主安尼。哎，阿大人啊，你干那坐倒遐等伊等倒，敢当法度生囝是？对，有囝有囝命，无囝天注定。都对咪？我用这证明讲，这个囡仔就是我的孙呢。你又个是什么人？有什么证据？大人啊，这个就是干那孙，我就是祖，以我的感觉。这个囡仔就是我尤家的宗基尤老二，啊，哪有尤老二哦，都唔免用啊这个地果啦。但阿公啊，你是在讲啥啦？你唔能去学骗去啦。这个囡仔是老爸一个囡仔啦。你这个惊喜啊，家己亲戚囡，
你都太爱啰嗦。我给你吃哦，要我若死，我这个命要安怎样见祖先？大人啊，我唔免给伊吃，你做你个大。大人，伊若是爸仔囝，又敢有贪人啊？你囡仔怎啦？大人，唔是唔是，这唔是我囝，唔是我囝哦。点咪？既然发有命文，无疑就是讲这个囡仔。确实是有军大的亲生囝，啊啦，唔通在这里乌白讲，扰乱刑场。大人，你若是要知影这个囡仔是不是有军大的亲骨肉，你会当智慧认亲。智慧认亲，看嘛，认看嘛。对啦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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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好，李伟哥，你也知影哦，智慧认亲，确实呐，就是讲。这个囡仔是尤古丹的亲生囝，那呢，你甲你的囝三代以后拢无多人翻身，你有清楚无？就算林露三代下面，嘛要替我四家大家报仇。你是贱人，你要活死，我想把你死。金姐，你想要从啥？大人。这已经不是我的囡仔，伊不是我的囡仔。囡，你看好清楚，这就是你的亲生老爸。准备，准备智慧认亲。是。两智慧合作一阵，一个囡仔确确实实是尤军达的骨肉。看尤军达，你有囝有事，敢欺骗军官，讲你无囝无事，来人啊！在，将尤军达的阿雄兄弟，是，我不爱。啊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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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阿伯。你问去台湾，你问去台湾，我是你亲生囝呢。勇主如此，不如无。把你老天，把你这种姑娘，大人啊，喜欢招亲，啥当行？三当好计。阿爸，你不要台湾，你不要去台湾。要再爱，就无巧，恋爱要有。